马斯克的战略一直非常明确 ，Grok 不是 GPT 的平替，而是要在价值观、科研能力和产业工具链上建立一条不一样的路。刚刚一口气看完了 Grok 4的发布会，马斯克味道很浓 ，DeepSeek 味道很浓，华人团队味道很浓。我觉得可以说是马斯克的 AI 战略发布会。一上来他就宣布 Grok 在所有学科的智能测试上已经全面超越研究生水平，模型不再是简单的给出答案，而是能从基本原理去出发，逐层的去构建一个逻辑，并且能够进行自我纠错。我举个例子啊，就是他不仅要理解苹果会从树上掉下来，他还要理解这个掉落过程中这个速度会不会有变化，落在草地上和水泥地上会有什么样不同的结果。这种能力它不仅意味着能够执行任务，更关键的是具备了这种思考、延展和反思的能力。Grok 4到底有多聪明呢？他们在 HL1 的测试里面取得了 44.4% 的正确率。这套测试包含了2500道题，题目全部都是由各个学科的专家设计的，多数主流的模型的正确率都达不到10%。当然，他也坦诚地说 ，Grok 4在常识层面也会蒙圈，其实还达不到像发明家和科学家的能力。预计到今年年底就能够承担科研任务，最迟明年推动新技术和物理研究上面的进展。那这里我补充一下，就这套 HL1 测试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如果大模型能够跨学科，能够处理高复杂度的这些问题，意味着未来能够真正成为科学家的助手，在关键技术瓶颈上去给到新的一些解决方案，来推动实质性科研的突破，比如大家关心的能源效的可控核聚变、癌症攻克问题等等。那么 Grok 4为什么它能够做到这么高的分数？关键它不只是算力上的投入，而在于它在训练的时候，他们学会了使用工具。就以深度搜索为例啊，让模型不是孤立的在思考问题，而是具备了调用外部的工具来辅助判断。当然，马斯克也很坦诚，他说目前 Grok 4对于这种工具的使用是比较初级的。他打个比方 ，or say like Tesla does like crash simulations, where the simulations are so close to reality that if the test doesn't match the simulation, you assume that the test article is wrong. That's how good the simulations are. 那这恰恰说明强大的专业的工具在现实中已经形成了标准。那么接下来 Grok 4还会配备更多企业级的专业工具，来大幅扩展它解决真实世界问题的能力，这才能真正的 AI 落地。那马斯克谈到这里非常的兴奋，他说未来把 Grok 和 Optimus 人形机器人结合，那么机器人就具备了发现问题、自主推理解决，并且能够自动纠错的能力。通俗的讲，就不再是执行指令，而是逐步形成了那种思考、行动和反馈的闭环能力。当然啊，这一切的前提就是 AI 是否能够具备追求真相的内在价值观。现在 AI 其实就像一个天赋异禀的孩子，如果引导它诚实、公正，并且能够负责任，那这是决定 AI 未来能不能被信任的一个根基。他说到这儿的时候，明显陷入了深思，这可能反映了他过去半年在舆论和价值冲突里面所经历的他自己个人价值观的冲击。就我明显感觉，今天各家大模型其实都带有创始人的烙印，就不管是 Grok、GPT 还是国内 DeepSeek， 你用的越多，你就会发现它背后的人格差异。Grok 4在面对一些挑战性的问题的时候，它不会轻易的迎合指令，而是坚持自己的判断，这也是 Grok 的马斯克味道最浓的体现。那相比之下 GPT 我在用的时候就发现它很容易顺从我对话的方向，就倾向于服从。最后我们来聊聊模型训练过程中的真实挑战。在这方面 Grok 团队采用了一种专家小组式的协同训练机制。他们发现与其靠一个智能体去独立的完成任务，不如模拟学习小组的方式。这个方法其实和国内 MOE 专家模型协同的机制很类似，所以我说它 DeepSeek 味很浓啊。Grok 已经开始在 To B 行业中开放 API 了，服务对象包括像医疗研究机构和游戏开发预览这些场景。那马斯克还透露，他明年会推出 AI 驱动的电子游戏，目标是让 AI 能够理解游戏的快乐，基于视频理解来设计游戏，还要学会调用工具来制作 AI 游戏。他的设想就是只需要几个小时写好提示词，就能制作一款好玩的 AI 游戏了。他甩出的终极豪言就是：我准备投入10万张 GB200 芯片，训练视频理解和生成能力。只能说财大气粗，战略决心拉满。马斯克的战略一直非常明确 ，Grok 不是 GPT 的平替，而是要在价值观、科研能力和产业工具链上建立一条不一样的路。那目前来看 ，XAI 作为马斯克的商业版图里面的智能底座，未来的盈利能力，我觉得可能还要依赖 SpaceX 和特斯拉，甚至我觉得并入特斯拉也不是没有可能。因为目前他们这种杂预算堆数据的打法，本质还是大力出奇迹。如果要像 GPT 靠卖 token， 需要具备大量的用户量，而开放产业去接入 API 这种 To B 的模式，我觉得对于营收来说也只是杯水车薪。整场发布会看下来，他讲的都不是一些单点突破，而是一整套对于 AI 未来的布局。核心就是 AI 要有追求真理的价值观，要以新技术和科研能力去切入产
产业要以视觉模型打开游戏和娱乐场景。AI 的发展节奏正在加速，尤其是美国。看看我们国内呢，大家是不是还要沉迷在套壳之争这种八卦话题下呢？达子都已经4万亿了，是不是应该拧成一股绳呢？大家怎么看现在 AI 发展的趋势？欢迎评论区交流哦。